在这个超市里啊，就是看到这么一幕啊，就是有点把我女儿吓到了。然后我不知道大家呢，大家对我这个方式觉得是认可呢，还是觉得说我应该有什么再加强的哈？就是大家可以留言，我们来一起讨论看看。口罩戴好，来宝贝。那豆皮不错，帮我加一点呗。哎，够吗？好，可以。丸子少吃啊，吃点圆形食物。鱼丸可以。鱼丸可以啊，少加几个。跟好朋友们一起来吃小火锅。夹一根豆芽啊，太讲究了。木耳可以啊。对，可以啊，土豆片也可以。然后已经开始下雨了，我刚才在就是入地铁口的时候，然后领了两个免费的雨衣啊，希望不要下太大。宝贝，宝贝，神秘呀、啊，有点凌乱了我的发型啊。还行，就是有下雨，但是没什么风了，就是这样，可以吗？妈妈可以来，还是得多吃饭，你知道？哎，有棒棒！哎呀，没给我打，宝贝。对。那我们两个还打字干嘛？要啊，要不然我们两个打一个伞会湿掉啊。嗯。现在没什么风，就都是雨而已。对呀、啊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阿丹。我这个刚才前面拍的那个影片的话，是我前两天拍的。然后这不就是我忙着我爸爸住院什么之类的哈，就没跟大家一起分享。那一天的话呢，是跟我的好朋友见了面。那个时候我爸爸还没去，就是开刀做支架呢。然后想说带我女儿嘛，要不然我爸一生病啊，就是我女儿哪儿也没去玩，然后就想说带我女儿去跟我好朋友见见面哈，然后就一起就是他们家一些小朋友嘛，跟我女儿，哎，你们两个差半岁哈，然后他们两个就一起玩来着，啊，那一天的话刚好遇到下雨了，然后我们去吃了个小火锅，就是旋转火锅嘛，哎，就小火锅了，一人一锅的那种，差不多，然后等了一下，哦，等了一下。还没停，雨还没停，然后我们想说那就去超市逛逛吧，然后在超市看到了一幕哈，哎，我女儿好像当时有吓到，我来问问她哈。大宝、啊、你刚才就是妈妈说那个，你还记得那天那事儿不？嗯。然后那天的话你记得是不是一个那是姥姥啊还是奶奶带着个小男孩，是不是？嗯。那男孩看起来有几岁？五六岁差不多哈。对，差不多。差不多那样哈。对。然后当时你看到他说他在干嘛？他就趴在地上打滚。然后呢？后他把那个货架上东西也都拨弄到地上了，是不？对，整个全部掉到地上。然后他奶还是他姥站在那儿，就站在那儿看着也没动哈。宝贝，你当时觉得怎么样？你怎么想的？我觉得就是他很丢脸呢。他不丢脸，我都觉得尴尬。我们在结账台，你尴尬啥呀？你又没跟他站在一起。好。那你有拍下来吗？我没有，我想说不好意思拍人家那个小朋友啊什么的、哦、但是你觉得那样做应该吗？不应该。不应该哈。我觉得好像是他可能是跟他的姥姥还是奶奶要那个东西，可能是没给他买，是不是、哦、然后他就发脾气了、哦、要是你的话你会怎么办呢？我就说不给买就不买啊。不给买就不买啊、嗯，回家再讲就好了，那边是公共场所，哎，把东西碰掉地上也不好，也不好哈。那你当时吓到没？有吓到。你想说怎么可以这样是吗？对、啊，不优质。不优质啊。啊我女儿的话大概就是说了一下，就是那一天的话我们去逛超市，然后我是已经在结账台了，然后呢就看到旁边那个货架那边卖零食的，是不宝贝？嗯。是卖零食的一个货架吧，然后就看到有一个小男孩，像五六岁的样子吧，他就是躺在地上，躺在那个货架那个地上，然后旁边站着那个是不知道是他的姥姥啊还是奶奶这样，
然后就那小孩就是一边哭一边闹，然后就把货架东西全都就是拨到地上了，就是打翻在地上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女儿就看到这一幕了，我女儿有点吓到了，就是我看她就是一直在那看，然后她也不敢讲话，我女儿一直在那看。就像我女儿讲的，其实没必要这样啊，那小男孩那脾气有点太大了，真的是。其实我就是我发现，就是包括我妈妈也是，就真的是要月亮啊，就是都不给摘星星，就要啥给啥。然后我就发现说真的是有点太宠孩子了，就是我们这边别的地方我不知道哈，就是咱们北方就沈阳这块吧，一般姥姥奶奶呀、就是帮忙带小孩的时候啊，真的都太宠孩子了。然后就是要啥给啥，可能是就是惯着习惯了哈，可能就是不给的话就容易有这样闹事的哈。但是这么多我这么说吧，宠孩子的话我是从我家看出来的，就像我妈妈呀什么的，就有的时候我妈就说这个什么啊你就去呗，我说我不去，我说她自己能做为啥我要帮她做，就是 我觉得懒妈妈呀能教出一个比较勤快点的女儿，就是我是大概这么想的哈。但我不能说这是一个普遍现象哈，不是，就是我去好多趟超市啊什么之类的，平常就是在回沈阳，你看我多长时间了，快两个月了，一个多月。那咱说我也是看到第一次这样的哈，我是觉得绝对有这样的小孩，但是咱也不能说100%哈，但是我女儿可能是这么大第一次见着，有点把她吓着了，然后我也就机会教育了一下哈，有啥事儿咱回家好好说呗，对不对？还有你说的孩子都这么大了，其实都能听得懂话了，就你跟他好好说好好沟通的话，你说我可能我想的远了点哈，你说以后要走到社会上去，你趴在地上打滚，或者是说我要这样我就是要这样，谁会听你的，是不是？这个我觉得有一些事儿吧还是得从小培养，像我同学的话也这回让我给说了，因为我不是给他带了那个什么，之前可能看到我朋友，我第一次见到他面的时候，我给他带了那个就是台湾的蒟蒻，就是包括一些像台湾的小零食什么的给他吃。然后我好朋友就说，哎呀，说那个你咋知道，说他就说他女儿，你咋知道他爱吃这个果冻呢，他管那玩意叫果冻哈，你咋知道他爱吃果冻呢，我说这不小孩都爱吃吗，我说我女儿爱吃，我说我就给他买了，就是给我好朋友的女儿，我说我就买了一些哈这样。然后我说你爱吃不，我说这个跟沈阳的有啥区别没，然后我的朋友说我也不知道啊，他平常吃他也不给我呀，就是他眼里可能这是一句挺正常的一句话，但是在我眼里看的话，后来我有跟他聊，我说不能把孩子就是教成这么毒，就是为啥他不给你吃啊，我说咱不先说的直接一点哈，咱不先说这东西是你花钱买的，还有一点就是我说就尊老爱幼这句话的话，我说不是从幼儿园大家都在学吗，我说你比他多这么多岁数，我说他吃东西，我说你尝一下，他分给你的不是很正常的吗？我不是说夸我女儿哈，我女儿可能是我从小我就跟她讲说，我说这个东西得分享，包括我女儿很小的时候，就算她说妈妈给你吃，我就会接过来吃，然后我会说谢谢啊，或者我说哎好吃什么的，我就会跟她一起参与到这件事情当中来。所以说我女儿到现在就是假如说吃什么东西，假如剩最后了，我女儿都会问妈妈这你要吃吗？爸爸你要吃吗？都没有人吃他才会吃，或者是说像吃东西，如果说我先生没在家上班什么的，我女儿都会说妈妈这个留给爸爸吃，我说好啊。我觉得这个应该是你从小，不是说我说我把我女儿教得好哈，我觉得一些观念的话是应该你从小你就告诉她，小孩就是一张白纸，如果说什么的话都是按照他自己随便往上添的话，那就可能是画得乱糟糟的。可是如果说我们做家长的，你除了平常给予他像什么一些书本上的教育之外哈，就是你给他这些观念的话，他本身他是不知道的有可能，但是如果说你给他这一些观念的话，他可能在白纸上就记下来了，哦就是这样的。我觉得这个对以后的话，我这次的话像我带我女儿回来的话，接触了像我好同学家这个孩子，还有一个就是我另外上海那个好朋友啊，也见到他们家小孩子了，然后就是还有谁我看哈，我表弟家，因为我女儿前两天我爸爸住院的时候，我把我女儿送到我表弟家去了，让我表弟来接的，然后就是跟他女儿一起在一块玩，要不然我女儿上网课什么的我在医院没办法嘛，然后就给他带过去了。所以说那个时候的话就是我就都通过这三个人的话，我女儿一共见过这么三个小朋友，所以通过这三个人的话都是在跟我女儿反映，还有我们家社区的一个小孩子，然后都在反映说哎，你女儿个性挺好的，就是用沈阳话叫不咬尖儿，就是不
不读这个孩子啊，可以一起分享，可以跟谁都玩到一起去。所以说有的人可能会觉得说，哎呀，你女儿这样的个性的话，就是可能会吃亏啊，以后好像跟什么。但是我想了一下，可能这个就是跟咱们的教育基本理念就不一样。我让我女儿的话，我愿意她吃亏是福，但是我让她就是能跟大家融入到一起去，不至于说我要很强，我要什么都会抢，我的就是我的，这个是一直我不太喜欢的。那我觉得我愿意让她就是把东西跟大家一起分享，然后呢会照顾到身边的每一个人啊，这个是我希望我女儿做到的。所以说我没有刻意强调说的啊，你要照顾谁呀，你要怎么样。那我觉得说我是潜移默化的吧，我觉得说她应该我希望他以后长大，他的个性也可以是在一个团队当中能跟大家融合到一起，而不是说他很强，然后呢他就是什么就是我的，我有的但是别人不能有，别人有的话我会不高兴什么，或者是这样的心态什么的哈。真的就是这几次就是我带我女儿啊，就是跟这些我在这些好朋友吧，这小孩子一起玩的时候，我就发现了这个问题。我不是说别人家的孩子不好，我教育的好，完全没有这个意思啊，就是发现说在一些基本这个教育方面的话是有一些不一样的地方吧。可能是国情不一样哦，可能是有的人可能就会说了啊，我们这边人多呀，竞争强啊，就是要孩子怎样怎样的哈。这个我不扯这个哈，我不说这些，但是就是就我来看的话哦，我希望我女儿就是她能够有，就像我一直说的，我希望我女儿善良正直，然后呢她能是一个有温度的人，那就是能够有包容性哈，就是以后在一个团队里边的话，她会感受到别人的这样的一个可以设身处地的替别人着想吧。啊，就是能融入到这一个团队里边去。我不知道我这样的一个不知道我女儿的话，这样的话是不是一个什么正确的方式。我想说正确不正确的话呢，是看到她以后在这个社会当中的一个状况哈。但是我是希望她是成为这样的人，而不是说一个就是她要强啊，她要厉害啊，她要拔尖儿啊，她要掌控啊什么之类的哈。可能这个目前我还不太想这样。好了，那今天先到这儿吧。喜欢阿丹影片的朋友，我们就明天再聊，拜拜。